柳如烟要订婚的事，我是最后一个知道的。朋友打趣他：“你家那位小童养父怎么办？人家给你暖了3年床，就不怕他发现了找你闹？”女人抿了口酒，不以为然，勾唇嗤笑：“他乖得很，才舍不得和我闹。何况我也没不要他，我成家了，他可以做我情人吗？反正他又离不开我。”我沉默良久，转身扔掉了亲手打的2枚素圈戒指，然后当晚买了去往绅士的飞机票。柳如烟，这次是我不要你了。听到里面的交谈，我大脑一片空白，几乎忘了呼吸。朋友顿了顿，笑着附和：“也是，季伯达爸妈没得走，他又一直寄养在你家，要真结婚，还是得找伊藤城那种门当户对的。”柳如烟神色不变，与家事无关。有人好奇问：“那为什么不嫁给季伯达？要是我肯定选季伯达，又帅又听话，嫁给他多省心。看他心情还算尚可，那人又凑近，不是哥们儿泼你冷水。伊藤城那种在国外玩野的，看着就难搞。你懂什么？”柳如烟懒洋洋地打断他，灰暗的眸子荡起一抹玩味的笑。季伯达是挺好，但太乖，睡多了吧，就觉得没意思。伊藤城说到这，他直起身子，点了支烟，不紧不慢继续道：“见他第一眼，我心里就只想着一件事，怎么把他弄上床。他眼底的认真和势在必得不像演的。”几人瞬间了然，他这次是真的动了心。面面相觑间，都有些惊讶。旁边人仍是不解：“那也不用非得嫁给他吧？万一后悔怎么办？刘姐后悔了，不还有季伯达吗？不过2家联姻是大新闻，季伯达迟早会知道。你真不怕把人伤跑了？”柳如烟像看傻子似的白了那人一眼，嗓音淡漠：“谁说我要瞒他？昨天才确定订婚日期，没来得及告诉他。再说我了解他，他绝对不会跑，顶多难受几天罢了。我家伯达才不像你那个坐天坐地的男朋友。好好好，还是咱们刘姐有福气，提前祝刘姐好事成双，走一个。”酒杯碰撞声夹杂着众人刺耳的祝贺声响彻在我耳畔，我死死捏紧拳头，沉默着不知站了多久，假装没来过，转身离开了这里。半小时后，柳如烟给我发来消息：“还没到，不是有重要的事要和我说吗？要不要我去接你啊，我的小少爷？”他语气一如既往的宠溺，丝毫看不出异常。我盯着屏幕上的2行字，突然有些想笑，嘴角才扯起一抹讽刺的弧度。下一秒，掏钥匙的手碰到了兜里的2枚戒指。我爸妈是在去民政局离婚的路上去世的，他们从互骂彼此数不清的情人，到互推我的抚养权，争执了一路，最后好不容易谈妥，决定花钱让我寄宿在保姆家，却迎面撞上一辆大货车。亲戚只分钱不要人，我像皮球一样被踢来踢去，在学校的日子也变得不太好过。同学拖我进杂物室霸凌我，揪着我的衣领骂我是克死父母的灾星，是没人要的垃圾。我面无表情缩成一团，咬牙挺着。遇到柳如烟前，我一直是个冷漠到与年龄有些不符的怪胎。刘母接我回柳家那会，柳如烟正是叛逆的年纪，本来还高兴他妈忽然给他捡回个弟弟，扬言要在学校罩着我。可不管他怎么示好，我态度始终疏离。大小姐得不到回应，理所当然的恼了，开始变得在家里故意对我视而不见，把我的枕头扔到狗窝，叫我去和狗睡。类似恶劣的行为还有很多，我通通没当回事。直到那天，我意外听到他和同学吐槽我：“你说他整天板着张死人脸给谁看？对他好他不笑，欺负他他又不哭，跟个木头似的。靠，想想就烦。我今天一定要把他弄走。”我背着书包静静听着，垂眼无声的笑了下。我想，这一天终于还是来了。我爸在我妈孕期出轨，我妈生下我后就性情大变。刘母和我妈虽然是发小，可据我所知，2人已经很多年没往来了。我从来不信他接我回来是想真的给我一个家，不过是出于人道主义，同情我罢了。柳如烟才是他的亲女儿，真闹起来，难堪的只会是我。我写了封很长的告别感谢信，可等我推开大门，映入眼帘的却是客厅正中央摆放着的多层大蛋糕和墙上贴着的生日快乐色彩缤纷的气球。我满脸茫然，向来温柔的刘母揪着柳如烟的耳朵走到我面前，推了她一把，严厉道：“说。”柳如烟把手里的花急急忙忙塞给我，突然小声和我道歉：“对不起季伯达，我妈跟我说你之前的遭遇了，是我混蛋，我不知道你，总之都是我的错。祝你14岁生日快乐。”我脑袋依旧发懵，却被刘母一把拥入怀中，我脊背倏然僵住。说出来可能没人信，长这么大，我妈都没抱过我几次。一时间我不知该如何动作，只好不太熟练的往刘母怀里缩了缩。明明我这个当事人还没怎么样，柳如烟却一下子红了眼圈，喃喃道：“
他都这么可怜了，我居然还欺负他，我真该死啊！然后他也伸手紧紧抱住了我。季伯达，我发誓，我再也不欺负你了，以后绝不会再让你受一点委屈。你信我？我想，暗恋柳如烟的种子，可能就是在那时埋下的。这么多年，我极少会主动做选择。前些日子，柳如烟来我这里，完事后我们一起洗澡。我吹头发的时候，她突然凑近抱住我，神神秘秘地说：“今晚有件重要的事要跟我说。”柳如烟长得漂亮，家世好，从中学开始就很有男人缘。每年毕业季，她总能收到满满一箱子情书。大二那年，有次她来学校看我，同寝的学弟对她一见钟情。柳如烟对她没想法，学弟还是不依不饶。她烦不胜烦，推我出来当挡箭牌。当着学弟的面带我去学校附近开了间房。当晚，我们喝了很多酒，本该是演戏，却真的发生了关系，一直维持到现在。尽管他从未说过喜欢我，可我们的第一次都给了彼此。这几年，他身边也只有我一个男人，我理所当然地认为我们已经在一起了，不过差一句告白而已。我以为他说的重要的事是和我表白，知道他爱面子，我甚至贴心地拿出早已准备好的戒指，想着若是他实在不好意思开口，我就主动一次。于是中午我给他发信息，其实我也有件重要的事要告诉你，只是我没想到，他要跟我说的是他和伊藤诚好事将近的消息，不知是赌气，还是死心后莫大的失落感。我第一次没回柳如烟，把手机设置成静音，随手丢到一旁，开始给家里大扫除。拆被罩的时候，我忍不住又想起柳如烟，她平时总骂我抠门，嫌弃我租的房子又破又小。实际1周7天，她能在我这里赖5天。我吸了吸鼻子，回忆上次他来我家的时间，周日，今天是周二。他和伊藤诚昨天确定订婚日期，挺好的。我这辈子最痛恨插足别人感情的人，幸好我没成为自己所痛恨的人。现在抽身还来得及。想到这里，我扯床单的动作更利索了。柳如烟的东西占了我大半个家，全部收拾好拖到楼下扔掉。天已经黑透了，呼吸了一口新鲜空气，我觉得缓得差不多了。刚准备点个外卖，群里先有消息弹出来了，是柳如烟和伊藤诚亲密的视频。包厢灯光昏暗，柳如烟姿态懒散地坐在沙发上，旁边的伊藤诚穿着修身的黑色长裤，微长的丝质衬衫下，锁骨的线条若隐若现。他眼神灼热，像一团明烈的火。似是玩游戏输了，周围人在起哄，一声叠一声嚷着让二人湿吻。柳如烟勾着嘴角，手指在杯壁上反复摩挲，抬眼兴致盎然地看向伊藤诚。伊藤诚笑着直视他的眼睛，不知说了句什么，随即便起身大大方方地跨坐在柳如烟腿上。他回头瞥了眼镜头，带着点挑衅，转头捏住柳如烟的下巴吻了下去。我捏着手机，紧紧盯着柳如烟的脸。下一瞬，我便看到那个在我面前向来游刃有余掌控一切的女人，耳根竟一点点地变红了。搭在伊藤诚腰侧的手指节也蓦地收紧，呼吸在这一刻彻底停滞。时间1分1秒过去，湿吻终于结束。伊藤诚想抽身，刚有动作，柳如烟却猛然攥住他的手腕，抬手扣住他的后颈，然后更重更凶地吻了回去。视频戛然而止，狭小的出租屋一下子安静了，情绪明显有反扑的迹象。我放下手机，用力拍了拍脸。幼年的经验告诉我，接二连三为了同一件事同一个人掉眼泪，只会让自己看起来很蠢。冷静下来，我做了一个决定，我要离开京市，我绝不会再给柳如烟一丝一毫靠近我、伤害我的机会。这时，我的上司林大哥给我打来电话，说他妹妹在绅士开了家公司，反正我马上要离职了，专业又刚好对口，问我要不要去。工资我都给你谈好了，起码翻一倍吧。我默算了一遍薪资数字，想都没想就答应了。挂断电话，我用最快的速度订了张一周后飞绅士的机票，躺到床上我才回过神来。这么草率就决定好自己的下一站，真的合适吗？可转念一想，只要能离柳如烟远远的，去哪里又有什么所谓？情绪过剩，我毫不意外又梦到了被同学欺负的往事。抬手想挥掉朝我砸来的书，书却消失了。同时，耳畔响起一道闷哼：“干嘛？要谋杀妻子啊？”熟悉的声音一下将我拉回现实。我陡然惊醒，睁开眼就看到柳如烟轮廓分明的脸上多了抹红痕。她有我家钥匙。昨天我本想直接换掉大门锁，但太晚了，找不到换锁师傅。我面无表情收回视线，掀开被子就要下床。柳如烟却拉住我，委屈地揉了揉脸：“为什么不回我微信？”
知不知道我等了你多久？他这人最讨厌等待，以前只要我不秒回他，电话都能被打爆。昨天我的手机却始终安静，我根本提不起任何计较解释的心思，所以我没说话。柳如烟不乐意了，长能耐了是吧？不是有重要的事要说？怎么，故意吊我胃口？他有一搭没一搭的玩着我的头发，上挑的眼尾尽显风流。我不是的挣开了他的手，空气有一瞬凝固，显然他没多想，又一把将我拽回怀里。起床气这么大？好好好，我不问了。说着，他将头埋在我胸前，手熟练地环上我的腰，抱怨道：昨晚你不在，我被他们灌了好多酒呢，头好痛，陪我再睡会儿，睡醒了给你做早餐。面前巧笑嫣然的女人和酒吧里不屑一顾却理所当然让我当情人的柳如烟，像是两个完全不同的人。原来人的演技真的可以精湛到这份上啊！恍神间，再垂眼，柳如烟后颈下方新添的2道暧昧红痕便猝然进入我的视野里。我呼吸一滞，毫不犹豫用力推开他，被我推得踉跄。柳如烟撑床稳住身形后，眉宇间瞬间多了几分不耐。又怎么了我的大少爷？他低头嗅嗅自己衬衫，皱眉，难道我身上还有酒味？算了，我去洗个澡。说完，他起身走向卫生间，背影透着股浓浓的烦躁。我却抢先一步关上了门。柳如烟终于忍不了了，大早上的你到底在闹什么？有完没完？我轻描淡写，没事的话你先走吧。他盯着我看了2秒，像是回忆起什么，突然扯唇笑了。因为群里视频的事，有必要吗？下次不让他们乱拍乱发就是了。他越过我要推门，我固执挡在门口，然后柳如烟的表情就一寸一寸冷了下来。良久，他抬起眼，淡漠地叫我的名字，季伯达。烟雾缭绕，只听见他一字一顿道：这人吧，有时候天真过头了就是蠢。我总会结婚，不是伊藤诚也会是别人。你乖点不好吗？我不是那种拿得起放不下的男人，只是当面听到这些话，心还是被刺了一下。看到我脸上转瞬即逝的脆弱，柳如烟无奈叹了口气，掐灭烟头，伸手试图抱住我。但我可以向你保证，不管我最后嫁给谁，都不会不要你。所以呢？我躲开他的手，后退一步，嘲弄地望着他。伊藤诚他同意你一心二用吗？似乎是没想到有一天竟然会从我嘴里听到这么刻薄的话。柳如烟的手僵在空中好久，脸色变了又变，最后他一把抓起外套，扔下一句算我自作多情，转身摔门走了。出发前，我抽空回了趟柳家去看柳母。我没告诉他辞职的事，只说要去出几个月差。柳母喝着我煲的汤，碎碎念道：你叔叔公司那么多职位，随便挑一个就是，早让你辞职。你这孩子怎么跟你妈一样犟？正说着，大门口传来一阵响动，柳如烟带着伊藤诚回来了。1周未见，看到我，他愣了一下，不过很快就移开视线，挽着伊藤诚的手臂径直往2楼走。经过我时，却又止住脚步，瞥了眼柳母手里的汤，刚好伊藤诚还没吃，妈，让阿姨再给他做一碗，一会送到楼上来。我一直以为柳如烟和伊藤诚订婚的事是水到渠成，今天柳母才告诉我，是柳如烟瞒着他和柳父做的决定。前些日子伊藤诚母亲上门商量婚期，柳母也吓了一跳，大概是看出柳母的敷衍，伊藤诚不在意道：我健身就不吃了。柳如烟却不知抽什么风，非叫阿姨再做一碗。柳母恼了，把勺子一撂，拉着他就往书房走。我下意识追上去想劝架，刚到门口，却听到了我的名字。你明知那汤是博达包的，不打招呼把外人带回来就算了，博达又不是保姆，凭什么伺候他？柳如烟吃了声：咱们家好歹养他这么多年，给伊藤诚煲个汤怎么了？你想气死我是不是？博达本来就是他敏感拧巴，但关我屁事，又不是我造成的，我对他够好了，是他不识好歹。后面的话我没再继续往下听，拿起包准备离开。靠在沙发上玩手机的伊藤诚突然叫住我：你就是季伯达？我转过身，他没立刻说话，只上下扫了我一圈，半晌勾起唇角，露出一抹轻蔑的笑。也不过如此，我没心情和他争执。他的声音却又追上来：都是男人，别装了，你喜欢如烟对吧？不等我否认，他便自顾自道：其实我开始嘛，就是想跟他玩玩，结果没想到才见了2面，他居然跟我求婚了。哎，他那么认真，我反倒不好意思了。我脚步一顿，心脏忍不住抽疼了一下。我当然知道，在柳如烟眼里，伊藤诚是特别的，可只要想到伊藤诚不费吹灰之力就能得到我从前梦寐以求都未能得到的东西，我还是会感到不舒服。这时，
柳如烟从里面走出来，上前自然地揽住伊藤诚的腰，视线掠过我的时候，像在看一个无关紧要的陌生人。聊什么呢？伊藤诚倚在他身侧，侧头笑道：“我问博达是不是喜欢你呢？”柳如烟怔了下，失笑：“瞎说什么？”接着漫不经心朝我扫来，随口问：“那他怎么回答的？”不等伊藤诚开口，我嘴角扬起，我说：“我和你只是姐弟关系，对吧，姐夫？”柳如烟脸上的笑容倏然僵住，表情空白了几秒，不过很快就恢复平静，淡定应下了我的称呼。时候不早了，我送你姐夫回家，你也一起。我摇头，不了，我要去机场，不顺路。或许是我对伊藤诚的称呼和乖顺的转变取悦到了柳如烟。登机前，他主动给我发来消息：出差多久？什么时候回来？要不要我去接你？最后这句话是每次争吵过后他向我求和的信号。换做以前，我一定会毫不犹豫回他好，但这次我没理会，只顺手屏蔽了他的对话框。绅士的生活似乎比我想象中要轻松得多。慢节奏的日常让我将时间和注意力逐渐都转移到自己身上。渐渐的，我很少会想起京市的人和事了。入职1个半月时，我第一次见到了林佑威。原本我对部门聚餐没什么兴趣，可小组同事蕊蕊凑过来，神秘兮兮地说：“大老板今天也来哦，你不是老早就跟我打听他吗？”我发誓，我绝对没打听林佑威。林佑威喜欢吃京市的糕点，出发前他哥林大哥特意让我给他带2盒，结果点心都放坏了，我还是没在公司见到他。问过蕊蕊才知道林佑威去国外出差了。蕊蕊会错了意，以为我千里迢迢从京市跑来绅士是为了林佑威。我解释，他不听，反而拖长音调冒出一句：“可以理解，毕竟人之常情嘛。”薪水真的很高，我决定当面感谢一下林佑威。去之前我有些忐忑，担心酒桌文化难应付。到了才发现气氛自在，大家各自聊得热闹，根本没人劝酒。林佑威就坐在我对面，细碎的额发扮演着眉毛，五官虽精致好看，气质却温润不显张扬。他话不多，同事们似乎早已习惯这种氛围，是不是很有那种温柔姐姐的感觉？蕊蕊撞了撞我的肩膀，我脱口出：“要是再戴个眼镜，就更有那味儿了。”蕊蕊咯咯笑了2声，正要附和，我放在桌上的手机响了，来电人显示柳如烟。我愣住，然后没犹豫挂断。他又打来，我只好起身往外走。胆儿肥了，现在都敢不接我电话了。柳如烟声音带着从前惯有的慵懒。我还没说话，他就继续道：“什么时候才回来？这都走多久了？早让你辞职来给我当秘书，你非不听。”我突然想起那天柳如烟跟刘母在书房的对话。我快毕业时，刘母曾有意撮合过我和柳如烟。那时我和柳如烟感情正浓，我本想顺势和刘母坦白我们已经在一起了，可没过几天，柳父就给柳如烟介绍了个门当户对的男孩子。柳如烟拒绝了，刘母却没再提过我们的事，只催我毕业就去柳氏上班，称柳父手底下有不少青年才俊。也就在那时，我萌生出了一个念头：我欠柳家的够多了，要还想和柳如烟在一起，就必须要脱离柳家，自力更生。我家世事不好，既然做不到锦上添花，但起码我不会给柳如烟拖后腿。结果我小心翼翼维护的自尊，费心费力做出的改变与努力，最后却只换来柳如烟一句：“敏感拧巴，不识好歹。”好笑的是，她之所以嫁给伊藤诚，只是因为她爱他，无关家世。我攥着手机，靠在栏杆上，有风吹来，心脏微微发堵，里面不知在说笑什么，声音略高了些。柳如烟听到了，立马问道：“你在哪儿？和谁在一起？”我简短回：“聚餐。”他一愣，顿了顿，语气别扭的试探：“你以前不是最讨厌这种聚会吗？”确实，在京市时，柳如烟总说我性格古怪，劝我少社交，以免招惹不必要的麻烦。来到绅士，我才明白，我只是慢热，加上京市节奏太快，索性把自己裹得更紧。现在组里同龄人多，共同话题也不少，我才发现融入集体似乎并没有想象中难。没事，我挂了。我说完，那头沉默片刻。柳如烟突然放软语气：“还生气呢？这都过去多久了？”我觉得好笑，你想多了。那为什么我1个月前发的消息，你到现在都没回？我语塞，正要挂电话，身后传来一道温和的声音：“还好吗？”转身便看到林佑威站在走廊暖光里，鼻梁上不知何时多了副金丝眼镜。他抱歉笑笑：“看你出来太久，担心你不习惯这种场合。”目光落在我手机上时，他声音轻了些：“打扰到你了。”再垂眼，电话已经被挂断了。我摇头：“打完了。”
说完，又赶忙补充：“没打扰到我，谢谢林总关心。”林佑威扶了扶鼻梁上的眼镜，给我递来一杯菠萝汁。我只比你大2岁，叫我名字就好。好的，林总。林佑威，一会儿应该顺路，带你一个。我第一反应想拒绝，想到林大哥，又点了点头。好。上车时，在饭店门口等车的女同事挤眉弄眼的八卦道：“咱们这棵寡了26年的老铁树终于开花了。”我脚步一迟，蕊蕊直接给了女同事一拳。我看你是猫尿喝多想挨揍了。林佑威比我自在多了，打开车门弯眼笑道：“我就住你楼下，上车吧。”我在林大哥手底下干了将近1年，他虽然是我上司，却同时也是我在京市为数不多的好朋友。知道我抠门，怕我为了省钱去住城中村，他特地提前给我找了房子，地段好，离公司近，还有个超级大的落地窗。最重要的是，房租比市场价便宜了1倍多。我本来以为是自己走了狗屎运，要么就是这房子犯过案，但现在林佑威说他就住在楼下，这也太巧了。我扣了一路手指头。所以，有没有一种可能是林大哥偷偷帮我补了一部分房租呢？想到这，我既局促又感动。这时，停好车的林佑威却语出惊人道：“你住的房子是我的，我让我哥把它租给你的。”我扭头惊讶看向他，下意识道：“那我现在把那部分房租补给你。”他笑着摇了摇头：“房子空着也是空着，你的简历我们公司算大材小用，而且我知道你专业能力过硬，就当公司给你的房补，好吗？”他语气稀松平常。我愣了下，也行。虽说几千块房补有点夸张，可房子住的确实挺舒服。何况老板亲口都说我大材小用，能力强，大不了我以后多给他干点活就是了。我觉得自己好像突然打通了任督二脉，轻快的扬起嘴角。原来不钻牛角尖是这种感觉，真好。洗完澡，我顺手拿起手机，柳如烟发了新朋友圈，是和伊藤诚的接吻照，文案是最好的你就在眼前。我扫了一眼，随手屏蔽掉了他的动态。公司最近接了大单，恰逢周末，我准备再加2天班。转身去倒水时，手机响了，来电人是柳如烟。距离上次那通电话已经过去半个多月了，我没想到他还会再联系我。我拒接又拉黑，他竟又换号打过来。我接起，不耐地问：“有事吗？”他迟疑了1秒，突然哽咽：“博达，我妈生病了，现在在医院，你能不能回来一趟？”我没细想，第一时间订了张回京市的机票。落地时天都黑了，赶到医院刚好碰到刘母的助理。没等我问清病房在哪里，助理就笑着说：“柳太太在街对面的美容院做按摩呢。”大小姐也真是的，太太不过就是换季稍微咳嗽2声，大小姐紧张的跟什么似的，非叫太太在医院住1周。季先生，我现在带您去找太太。鼻端萦绕着医院刺鼻的消毒水味，望着熙熙攘攘从我身边往来的行人，我突然觉得可笑极了。柳如烟把我当傻子一样耍来耍去，很好玩吗？当然好玩。VIP 病房，柳如烟交叠着双腿坐在沙发上，朝朋友恶劣笑道：“你是不知道季伯达有多单纯，骗他可好玩了。这样不好吧？毕竟他现在还在外地出差。”柳如烟白了朋友一眼：“有什么不好的？就那小破公司，谁家出差出2个月？说不定是季伯达自己不想回来。”闭嘴！像被戳穿心事似的，柳如烟一下站起身，掏出烟盒，却又狠狠灌在地上，咬牙道：“他敢不回来试试？真搞不懂，说不要他的是你，现在又这样。再说你和伊藤诚都快结婚了，我什么时候不要他了？”柳如烟蓦然叹了口气，往床上一瘫。我也不知道我最近是怎么了。我承认最开始确实想嫁给伊藤诚，主要是刚认识那会伊藤诚话都不想跟我说，约也约不出来，我就喜欢他那股傲娇劲儿，头脑一热才和他求的婚。结果真睡到了，也就那么回事，和其他男人没区别。哦对，他上周竟然还背着我偷偷把博达的照片撕了，你说他是不是脑子有病？那你接下来打算怎么办？博达，我去。哎，是博达。柳如烟是在医院门口追到我的，似乎是没想到我会亲耳听到那些话，他瞬间方寸大乱，冲上来紧紧攥住我的手腕，白着脸道：“你听我说，博达，我没想骗你，真的，要是你肯接我电话，我一定不会拿我妈生病当借口。你看。”他掏出兜里的钥匙，强塞到我手里。车、房子我都给你买好了，等你出差回来。我终于忍无可忍，反手甩了他一巴掌。清脆的声音在夜晚的街头响起，柳如烟偏过头去，半晌没出声。我咬紧牙关，一字一顿说：“柳如烟，你让我恶心，我真是瞎了眼，才会喜欢你这种人。”回到绅士第一件事，我拉黑删除了柳如烟所有联系方式。
包括他朋友的。我不否认，过去有段时间我的确怨恨过柳如烟，怨他薄情，恨他不爱我。可就在昨晚彻底看清这个人的底色那一刻，我才猛然发现，柳如烟根本就不配我恨。如果可以，这辈子我都不想跟他再产生任何交集。偏偏事与愿违，柳如烟是在第二天追来绅士的。午休时间，外卖小哥突然给我们公司送来几十杯奶茶，正是季伯达女朋友请的客。伯达的女朋友？伯达不是单身吗？什么时候谈恋爱了？这家奶茶貌似挺贵，他女朋友出手真大方。议论声不绝于耳，却没一个人主动上前拿奶茶。看出我神色不对劲，蕊蕊凑到我面前小声问：咋回事？知道谁送的吗？画笔被我捏得咔咔响，我咬牙，一个疯子。哦，原来是疯子送的。蕊蕊起身朝大家挥手，散了都散了吧，疯子送的奶茶我们可不喝。再说林总专门为我们设的水吧应有尽有。哎，伯达，喝咖啡吗？姐亲自去给你做一杯。我也要。滚！我只给我家伯达做。那我也去。伯达吃饼干吗？我亲手做的哦。小小的工位前挤满了人，我忍不住吸了吸鼻子。柳如烟不是第一次干这种事了，毕业刚转正那会，他就大张旗鼓给我前公司的同事买过几次奶茶和甜品，称帮我打点人际关系。大家拿奶茶时客客气气，转头却在卫生间嘲讽我一杯破奶茶就想收买人心，骂我装，说我炫耀。更有甚者问我柳如烟有没有男朋友，跑车副驾上贴的二维码是不是他的微信号。想到这里，我把柳如烟从黑名单拉出来，准备一次性跟他说清楚。公司楼下，柳如烟像没事人似的走到我面前，语气自然道：离职了怎么不告诉我？我好不容易才打听你在这里，怎么样？你同事们是不是很开心？再见到他这副自以为是的模样，我只觉得烦躁。不开心，我淡漠道，因为他们不喝疯子送的奶茶，已经全部喂下水道了。柳如烟愣住，可还是扯起唇角，好脾气道：没关系，他们喜欢喝什么，我明天再买。我冷笑，你觉得这样有意思吗？他脸上闪过一抹受伤，却依然讨好的挤出笑，试图来牵我的手。我躲开了。柳如烟的手尴尬僵在半空，顿了顿，像下了很大决心，声音低了下来：我错了，是我不对，我不该说那些话。跟我回京市好吗？再给我一次机会，好不好？没必要。丢下这句话，我转身就走。下一瞬，身后的女人骤然拔高音量：季伯达，难道你就没错吗？我顿住脚步，愕然回头。柳如烟仿佛破罐子破摔，将所有积压的情绪都爆了出来。这么多年我身边就你一个，我为你拒绝过多少男人，你不知道吗？你呢？不管我买手表买房买车，随便他妈买什么东西，你全部通通不要。我他妈够舔了，你还要我怎么样？我抱着你都感觉不到你存在。你委屈？我比你更委屈。多少年了，你有说过一句喜欢我吗？没说过。因为在这段关系里，除了爱，我不需要他再额外附赠我些什么。我只想让他明白，我和他之间是平等的。我拧巴敏感是真，可他轻视我，将我视为一件招之即来挥之即去的玩物也是真。况且相识10年，保持关系3年，他又何曾对我说过一句喜欢我？现在又有什么资格质问我？所以我平静对上他发红的眼睛，没什么好说的，都过去了，别再找我了。柳如烟回京市了之后，很长一段时间，我再没听过关于他的任何消息，日子渐归平静。直到伊藤诚找来绅士，才过去短短半年，我几乎没认出他。印象里的伊藤诚明媚又张扬，可如今他整个人瘦削憔悴，露出的手腕上竟交错着各种狰狞的伤痕。如果我没看错，这应该是自残留下的。我有些惊讶，但没表现出来，只淡然移开视线。找我有事吗？伊藤诚盯着我的脸看了2秒，突然垂眼瞥向自己手腕，笑着耸了耸肩：很丑吧？我不知该怎么回应。事实上，我和他确实没什么好说的。他却不这么想，搅拌着杯子里的柠檬片，自顾自开了口：你还不知道吧？柳如烟逃婚了。他低着头，轻飘飘地和我说起他们的过往。他以前对我挺好的，真的，比我爸和我继母对我上心多了。记得我喜欢吃什么，喝什么，我喜欢的颜色是什么，我的兴趣爱好是什么。知道我喜欢骑马，他就包场让我骑个够。我想吃他做的饭，他就亲自下厨，手烫出泡也笑着说没关系。但现在好了，他苦笑：柳如烟为了你不要我了，他说没有我你就不会离开他，是这样吗？季伯达，他状态不算太好。我不是救世主，可同为女生，顿了顿，还是尝试组织语言。
没有你还会有别人，我不会永远都留在他身边。何况他谁都不爱，他只爱他自己。你实在没必要为了他，不，他爱我。没等我说完，伊藤诚就猝然抓住我的手腕，指甲掐进我皮肤，他的眼神蓦然变得狂热。你回去吧，只要你回去给他当情人，这样他就会答应嫁给我了，好不好？回去吧，季伯达，我保证会跟你和平共处。我皱紧眉，你知道自己在说什么吗？他不理我，只自言自语，对，只有这样他才会满意。我被这一幕吓到了，试图抽出手，他却像疯子似的死死攥住，掐得我皮肤生疼。看热闹的人越来越多，挣扎间，林佑威推门而入，柳如烟紧跟在他身后。林佑威快步上前，扯开伊藤诚的手，护在我身前，回头紧张问道：“还好吗？”不等我点头，伊藤诚就指着他笑出声，随即一把揪住柳如烟的衣领，叫嚷道：“看到了吧，你心心念念的季伯达早就移情别恋了，他不要你了。”柳如烟眸光复杂的掠过林佑威护着我的手，深深看了我一眼，生拉硬拽把伊藤诚带走了。手腕上的伤口虽然看起来可怖，却并不严重。林佑威执意要带我去医院，我不太喜欢麻烦别人，可林佑威态度坚决，万一感染怎么办？最后我们各退一步，他带我回家处理伤口。这几个月小组聚了5、6次餐，比起最初的陌生，我和林佑威现在熟稔不少，却也没到能随便去彼此家的程度。我有点不自在，他若无其事拿出药箱，低头小心为我消毒。突如其来的身体接触，我瞬间坐立不安，只好故作轻松扯出笑：“放心吧，小伤不影响画画。”林佑威头也不抬，可是我怕你疼。我其实还好。话落，林佑威突然停下动作，仰脸看了我2秒，重新垂下眼，状似无意问道：“还记得我们第一次见面吗？”他话题转得太快，反应过来，我歪头：“不是公司聚会那次吗？”他失笑：“不是，去年5·1我回京市去找林雪，是你给我送的咖啡。临走的时候，我看见你脚踝磨破了，想给你创可贴，却看到你在茶水间被撞到，手被烫红了一大片。他用棉签蘸着药水，那个同事没道歉，你也没吭声。我当时差点以为你没有痛觉，后来却看到你躲在楼梯间偷偷掉眼泪。我踌躇，我记得林雪后来给了我治烫伤膏，是我托他转交给你的。”林佑威坐到地毯上，随手将茶几上的菠萝汁递给我。本来想亲自给你，又觉得你既然躲起来哭，大概不希望被人打扰。只是季伯达，我虽然不知道你经历过什么，也无意窥探你的隐私，但我想告诉你，不必把忍耐当习惯，别人的善意不是负担。如果不知道怎么回应，回以同等的善意就好。你这么聪明，肯定一听就会，对不对？我没想到他会说出这番话。愣神时，林佑威已经蹲在我面前，弯起好看的眼睛，温声道：“现在轮到你向我释放同等善意了，请我吃顿火锅怎么样？我记得你好像喜欢番茄锅。”第2天我出门上班，在楼下又看到了柳如烟，她穿着昨天的衬衫，眼底带着浓浓的倦意。我把伊藤诚送回去了，他不会再来烦你。我点头，哦。转身要走，他却拉住我的手腕，涩然道：“伯达，能不能再给我一次机会？我现在只想和你结婚。”柳如烟这想一出是一出的性子，真不知道随了谁。我疲惫叹气，没有人会站在原地一直等你。遇到更吸引你的人，你选择他无可厚非，我可以理解，你没错。但既然你已经做出了选择，就不要妄想鱼和熊掌可以兼得。既要又要的人，最终只会什么都得不到。而且我不是替补，也从不吃回头草。我自认为说得足够清楚了。然而晚上和林佑威回家时，却在电梯看到了柳如烟。我以为他在跟踪我，可他只晃了晃手里的购物袋。别误会，我突然觉得绅士挺适合定居。你楼上那家住户刚好搬走了，我就把房子租下了。我懒得理他。林佑威忽然侧头问我：“明早还想吃三明治吗？”我没吃早饭的习惯。林佑威说这样对胃不好，今早特地给我多做了一份，还被蕊蕊看到了。蕊蕊调侃我和林佑威进展神速，我第一次没否认，因为林佑威于我而言，好像确实是特别的存在。况且他的厨艺深得我心。明天喝南瓜粥，吃包子行吗？我期待地问。3鲜馅可以吗？好呀。旁边的柳如烟死死盯着我和林佑威，怨气快赶上斜剑仙了。见没人理他，他不屑地切了声：“会做饭有什么了不起？我还会吃饭呢。”周日清早，我被敲门声吵醒，迷迷糊糊打开门，就看到柳如烟带着3个穿出诗装的男人杵在我家门口，得意地冲我挑起眉：“中法日餐，想吃什么？你随便吩咐。”我觉得莫名其妙，摔上门继续补觉。
他却开始阴魂不散，总在各种场合和我偶遇。我忍无可忍，思来想去，想联系柳阿姨劝他回去。没想到柳叔叔的秘书先给我打来电话。柳叔叔给柳如烟2个选择，要么回柳氏上班，要么相亲尽早结婚。临了，秘书补充：麻烦季先生转告小刘总，如果3天内没在京市见到他，刘总就会停掉他的卡。我上楼找柳如烟，开门看到是我，他眼睛倏然亮了，视线掠过客厅，几个已经空掉的威士忌瓶子东倒西歪躺在地毯上。我皱了皱眉，3言2语转达了秘书的话。柳如烟笑意蓦地僵住，烦躁地揉了把头发，随便他，我不靠家里也能活，只要离你近点。可我有洁癖，我毫不留情打断他，我从不用别人用过的女人，你不知道吗？他猛然愣在原地，身形晃了晃，眼眶瞬间红了。话带到了，我没再多看他一眼，转身走进电梯。金属门合上的瞬间，我听到身后传来一阵压抑的呜咽声，但我没回头。我想，过往的10年，就在这里画上句号吧。第2年临近年关，我和林佑薇在一起了。他带着我回京市见家长。饭局结束，刘阿姨给我打来电话，催着要见林佑薇。林佑薇母亲知道这件事后，特地让秘书给我们装了满满1后备箱礼品。刘阿姨对林佑薇赞不绝口，走时给她塞了一个大红包。刚出院子，就在门口撞见了柳如烟。我和她已有1年多未见。听朋友说，柳如烟自打从绅士回来，就像变了一个人。过去虽不着调，却洁身自好，而现在夜夜泡吧，身边男人流水似的换来换去，总能在他们身上看到我的影子。不是容貌与我相似，便是性格与我相似。我只当笑话听。只是今天亲眼见到柳如烟身边的那个男人，我还是慌了神。何止长得像，他的发型、穿衣打扮竟都和我从前一模一样。2人好像在吵架，男人哭哭啼啼拽住他的袖子，我已经尽力学他了，为什么还要分手？柳如烟烦躁地甩开他，谁让你学他了？我他妈最恨的就是他！滚！一转身，他看见了我和林佑薇。他愣了下，大步走来，语气自然地问我什么时候回来的。回来1周了。柳如烟哦了声，瞥向林佑薇，突然阴阳怪气：你来干嘛？你和季伯达暧昧大半年都没和他表白，该不是只想玩玩吧？林佑薇笑着和我对视：当然不是。我顺势抬起我们10指交握的手，钻戒在冬日稀薄的阳光下微微发闪。我弯眼，谢谢关心，我们明年5·1结婚。柳如烟盯着我手上的戒指看了几秒，眼圈慢慢变红了，却又强扯出笑，嗓音发哑道：恭喜啊，到时候一定给你包个大红包。不过婚礼我就不去了，万一新郎被我抢跑就不好了。林佑薇淡然笑道：放心，我不会允许这种意外出现。转身离开时，天空不知何时飘起了细碎的雪花。我缩了缩脖子，林佑薇从包里取出羊绒围巾，仔细替我系好。还冷吗？不冷了，我笑。那上车回家。好，回家，回我们的家。